好戏给你，水果多菜拢照时，人人好心不客气，台湾台湾真正水啦，真正水。啊，有土石流，老公水火无常，先刷落几哪天的大雨，水崩山甲山顶的厝呛呛去啊，就将落来三兄妹分隔了，大兄。听陈小妹个人真心，真偏僻的树林内底，小林山落几若天的大雨，水崩山甲因的厝毁了了。因决定要搬厝，即天小妹要去到伊的厝边头尾小溪边，行过树林，找一位好所在。落来小妹，你要去倒？我想要找一间新厝。我嘛想要找一个好所在来住。台湾生态有果子，有海水，五花杂色，照多元呢。大樟树啊，是咱的好厝边。行，咱来去树啊，找看卖咧。来去看出咯。爱有电视甲电话，一定落来看看地，四界玲珑色。大家来到这，看到老的滚滚的树呢，一丁点啊，伫树仔顶飞来飞去，树内的人客就甲阮甲大过同款，因为要买降地盘，树木定定会烧大烧肿，火金菇，火金菇，头壳红红，身躯乌，脚床有火会着落，山顶一丁头坐咧。下下上盖楼，顶架那石头。行过树呐，找到徛家的好所在。遐水清清清，是鱼啊，上虾啊，上爱大个大房间。冬天过去，春天到来了，又过来了。伊讲，哪会安尼？是安怎大龙树啊，慢慢啊无去咧？春天是鸟啊上侪季节，有啥物才会鸟啊爱搬厝咧？而且有人买蛇药啊，甲虫蛇偷偷死。虾水乌骨螺，鱼啊虾啊，唔敢来佚佗。有啥物树啊无看到？一路里拄着出家鸟啊，迄丛大丛树啊，亲像变魔术，过一年就无去。透早出家鸟啊，叽叽啾啾，看我白头哥甲大家讲。咱就爱卖厝，因为遮人买起厝，市顶买的，涂骹行的，水底树的，因拢买搬厝啊。树仔予人错了，树仔就无去。树仔是咱的土地公，守护神。老树老树，下当无你，大家来种树仔。地球发烧啊，需要你甲我。